这里做完之后呢，我们用检验一下这个东西。它重要的尺寸的话就是这里这些孔，这些孔的话，我们直接用这种8的洗刀，这个刀柄，我们这样穿过去，这样放了穿过去，穿了过去，这样就可以了。然后这里这个位置有个沉头，这里也有沉头，这个沉头的话是用12的，放12的削的，像现在放不进去。放不进去的话，我们要重新出一个程序，就单独加工这里的。现在放不进去，我们重新把那个程序处理出来，然后单独走这里。现在我们已经把程序放到机床里面来了，我们要重新走一下这个10毫米这里，我们开始运行程序。然后呢，我们再检查一下。现在的话还是有点紧，我们就加个半径补偿，把它再放一点，放大一点。我们放大单边放大1个丝，我们再整个大一点。像这样就可以了，那就把它放了进去了。然后这个产品我们就加工完成了。加工完成，像这种背面的，像这些东西，我们就可以去钻床那边，这里倒角，也可以直接用刮刀就把这里给刮掉，这样就可以了。